这个是第三个案例，Tograph 天图啊，这边主价突破 MA 二十往上啊，这边你看到吗？这边是往上的啊，往上的，它股票上去了，但是最后呢，它也是一样的。被这个 MA 六十压下来，压下来，一直压，一直压。你很明显看到，它一度突破这个 MA 六十，最后因为它是往下的，它才是要跑回来。所以你看到这些图呢，MA 二十短期可能是会往上，但是如果你的 MA 六十是往下的话，你交易的时候永远要小心啊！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，你也不需要去知道很多复杂的指标，一条均线、两条均线其实就可以帮助很大，也不需要去看什么筹码啦这类东西啊。最重要的是，其实还是纪律。根据这个交易的策略。MA 二十往上的时候，你可以买入；突破的时候，往进交叉买入。MA 二十往下的时候，往下的时候，想都不用想，不要去动它，不要去交易它，不要去交易它，这样呢，你就会避开很多的这些不必要的风险。当然，也可以说，也是有机会，失去一些机会，但是我觉得。身为散户的我们呀，有时候耐心是更加重要呀，保本更加重要的东西。如果你去看一下这个图，这边也是一样，二十突破，但是呢，它最后还是会回来的，看到吧？因为这个六十在压住，这个是 Top Club 是第三个案例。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如果你有任何的，你可以留下 comment 呀，我可以再帮你们去看看下这个股，谢谢你们。